前闲散步又一吟诵那个经典，闽南语读经文了。下课时间散步还会朗朗上口，嘴巴念的是那个朱子自家格言闽南语版的呢。见穷苦亲邻，施家温煦；见穷苦亲邻，施家温煦。哦，凡事须留一地，凡事。凡事当留一地，凡事当留一地。得意不宜再往，地理不宜不宜再往。旁边那个是慈惠堂，慈惠堂。无鸟的鸟，正殿元帅，正殿元帅。哦，黄公公的根啊，黄公公的塑料，黄公公的塑料，哦，黄公公，那我平时黄公公，来，哦，哇，胖嘞，哦，来现场闻哦，真好，那肉桂的香味啊，哦，肉桂的香味很香，啊。我看。